随着媒体不断的发展，飞机失事的事件似乎也越来越多，而且每一次都牵动全国人民的心。很多人就不禁会问，飞机到底安全吗？空难的原因又有哪些呢？乘坐飞机是否有最安全的区域呢？大家好，我是小健，今天我们就来聊聊空难的真相。近些年来，连续发生的飞行事故让不少不明真相的人有些谈鸡色变。空难的发生往往是致命的，生存率也是极低。同时，由于媒体和公众对于飞行事故的关注度远远高于其他运输方式的事故，所以就造成了一种错觉，飞机失事概率远高于其他的交通工具。那么，飞机失事的概率到底有多大呢？我们先来看一组数据。以美国的数据统计为例，每年大约有110人死于飞行事故，而汽车等交通工具每年死亡的人数大约是43200人。根据国际机构的数据统计显示，一架飞机发生重大事故的几率约为300万分之一，也就是说，一架飞机需要积累300万个航班、300万次起落才会发生一次事故。但是现在的飞机一般还没有等到5至10万次的起降寿命就已经退役了。另外，根据这个数据，我们还得出一个结果，那就是如果一个人每天都坐一次飞机的话，他需要连续坐8200年的飞机才会不幸的遇上一次飞行事故。飞机从设计、生产再到投入运营，要遵守严格的程序，经历苛刻的检验，来确保达到这个安全指标，以满足适航法规的要求。每一个适航要求的背后，可能都是一次空难，一次血的教训，为的就是今后的飞行不再发生以前的错误。为了满足适航要求和安全指标，设计师会给飞机同样一个功能的系统设计多套备份设备。当一套设备发生故障时，备用设备可正常的满足飞机的功能。工程师还需要对飞机进行结构、强度、环境与可靠性等多种地面试验，对飞机的各个系统进行测试，经历数百项的试飞验证，最后取得适航验证，交付给客户使用。除此之外，飞机的安全运行是多部门协同保证进行的。飞行员要有足够的经验，经历严格的筛选、反复的培训，同时地面上还要有指挥调度，而且飞行航线也是固定的。所以，综上所述，就目前而言，飞机依旧是这个世界上最安全的交通工具。根据全球航空事故汇总数据，分析了1950年到2019年间1085起飞机失事事故。事故原因主要分为5类。第一类，飞行员操作失误。1994年的6月6日本身是一个吉利的日子，但是一架从西安机场起飞的 B2610 号飞机坠毁在了西安市长安县，事故导致160人死亡。最终调查结果是，该飞机飞行员出现了操作失误，导致飞机在遇到气流干扰时发生了偏航滚动，导致了飞机坠毁。第二，飞机机械故障。1988年1月18日，西南航空公司一架伊尔18-222号飞机在执行航行任务时，4号发动机发生了机械故障。该故障导致了发动机失火，从而引发了整个飞机的失控，于夜间在重庆龙凤机场新民村界内失事坠毁。机上乘客加上机组总计108人全部遇难。第三，天气原因。2002年4月15日，中国国际航空129号班机在临近釜山机场时碰到了恶劣的天气和机场设备故障，导致客机装上山体坠毁，129人罹难，37人幸存。第四，恐怖袭击。1990年10月2日，一名叫做蒋晓峰的男子逃过了安检检查，登上了厦门飞往广州白云机场的波音737客机。在飞机起飞后，该男子以携带爆炸物为由闯入了驾驶室，并与驾驶员发生了争执，最终导致该架飞机降落时撞上了其他飞机，128名乘客遇难。第五，其他的意外事故，如撞击鸟类和跑道上出现障碍物等等。在2007年，我国一架歼7战机因为发动机吸入了一只鸟而导致了机毁人亡的悲剧。不过，在上述所有空难原因中，飞行员操作失误是最常见的原因，约占到了飞行事故的50%左右。空难事故的原因是极其复杂的，很多并不是单一的原因造成的，无差别的对待幸存者进行研究是无法得出准确结论的。于是科学家们就转而从飞机的构造入手，去研究飞机的最安全区域。然而最终得出的结论是，这个安全区域的座椅其实并不存在。从飞机的结构上来讲，飞机机头的部分是最为牢固的。那么飞机机头的乘客就是最安全的吗？当然不是。
飞机的降落是飞机整个飞行过程当中最危险的部分，而飞机在降落的时候，机头会低于飞机的其他的部位，所以位于机头的乘客则要承担更大的危险。那么飞机的中间部位呢？飞机的中间部位显然也不是最安全的区域，因为飞机的发动机就在这一侧，漏油、起火、爆炸，这些都会对乘坐于飞机中部的乘客造成直接的威胁。最后就是飞机的尾部，有人说飞机的尾部是最安全的，不然黑匣子为什么会安放在这里呢？其实只要你还记得关于一些基本力学的知识，就会知道飞机的尾部是整个飞机结构中最为薄弱的地方，所以坐在这里绝对不可能安全。如此说来，这飞机还能乘坐吗？当然不是。飞机上虽然没有最安全的座椅，但是你别忘了，飞机本身就是最安全的交通工具，统计数据是不会骗人的。好的，我们聊了这么多，无非也就是用数据说明了，其实飞机失事的概率并非那么高，大家也不必谈鸡色变。当然，如果你确实有恐飞症的话，我还是建议你选择其他的出行交通工具。另外，在此声明一下，上述分析是基于历史空难事件的统计数据，并不代表对本次东航航空事故的原因推测。具体事故原因，请以后续的调查为准。同时，也希望黑匣子能够顺利的找到，尽快了解飞机在坠毁前到底发生了什么。有人感慨道，没等来疫情的结束，却等来了飞机的失事。这一切仿佛都在提醒着我们，钱财再好也好不过生命，名利再大也大不过健康。人生本来就是一次次的减法，来日并不方长，你永远不知道明天和意外到底哪个先来。所以珍惜现在的每一分每一秒，没有什么岁月静好，你安好我无恙，便是这个世界上最静好的时光。好的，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如果你觉得我的内容还不错的话，给个评论，点个赞，并转发给身边的朋友。关注小健，从不一样的角度看世界。我们下期见。